于是今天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成都美食。第一道冒牛肉，看一下啊，我用我爱吃的冬瓜。如果说它有点像火锅会冒发大汤，但就是很香，然后不会很辣也不会很咸，就是味道特别特别的足，而且牛肉很嫩，那个好有弹性，好有嚼劲，那我觉得我这视频没什么好录的耶。夸不出口，就很一般的冒牛肉。去到成都，其实你随便去一家店，它都不会难吃。然后会有一些很多朋友们推荐的，就会特别特别的惊艳。我现在来吃我第一，我没有吃过这个菜，红油拌贡菜。有点吞口水，很脆，好油也很一般。没有双标对吧？看不出来吧？那我可以说实话了，但它真的不难吃，只是说可能我们这几天，我们这三天突然开始说实话。我工作人员在那，但是我就主打一个真实啊！你笑什么？没想到这么真实是吧？刚才我的变脸，哦，好嫩。所以你们要相信我的，平时说哇好吃那是真的好吃。这一期怎么变成这样的风格？看来吃播还是有看头的。刚才既然说到了口水鸡，我这里也有一盘口水鸡，看不出来他们的牌子吧？但我发誓他们不难吃。红油贡菜真的有点淡，真的有点淡。你来吃一口。不，你们要给我点真实反应。我吃一口，是不是一般？哎呀，我好真实啊！救命啊！我感觉到了压力，因为我们今天点过去的菜，就真的很好吃。今天那个凉拌土鸡，它的那个底非常的香，就是它甚至香的有一点点像我们儿时很爱吃的那些零食，那个底真的是蘸鞋底都好吃。
那刚才既然说到了口水鸡，我希望这口水鸡不要让我失望吧。那个是得这个样子，你们弹幕不会说看起来就不好吃吧？这个是在成都哎，成都点到不好吃的也是你的本事，是他。你找了一个不吃辣的朋友帮我们点的菜。哦，两位朋友都是不吃辣的。难怪。很鸡。嗯、成都朋友不要骂我，成都菜真的很好吃，我很爱成都，我爱成都，我喜欢成都，我非常喜欢成都，发自肺腑，发自内心。我已经没有信心了，还要继续吃下去吗？下一个挑战，钵钵鸡。哦，这个看起来是不错的。怎么有这么多油啊？哦，它闻起来是香的，我有闻到了，就是在呛油或者是在呛辣椒的那个香味。感觉一提到钵钵鸡，我就会想起来小的时候读书的时候，就很喜欢买学校门口的那些串，然后就边吃边回家。我开始了，加油！这个不错。看来钵钵鸡是可以随便怎么挑都可以的，它非常香，而且它不会让你觉得油腻。钵钵鸡成功！折耳根拌嫩胡豆，你们先吃。哎，它这里的折耳根吃的是叶子，哎，要不要专业点讲漱口啊？专业的人哪有拿饮料漱口的？是你家女儿啊？这折耳根拌嫩胡豆，相对来说，刚才的那个钵钵鸡，它多了一些醋的味道。所以两个口感会比较不一样，但它的口味调的还是很足的，不会让你觉得只是菜加上油。我怎么感觉在拉菜吃？以前我吃面啊，或吃东西我不爱加醋，但像我会加一点醋，会让你觉得这道菜的口味没有那么重。我觉得这是很好的。就包括现在有的时候炒菜，我会放一点，偶尔还是会做一点的。炒菜我会放一点点白砂糖，它可以帮忙提鲜。现在我们第三道红牛凉粉，这就是不想。我现在很忐忑，这然是我们吃的第三道红油菜，前面两道我都觉得一般，那这道会是什么样子呢？它有很浓的蒜水的味道，因为我不知道成都这边是不是在贵州。你在街边做的一些凉拌菜，我们会挤很多蒜水在里面，它里面有蒜水味道，然后很淡，粉是粉，油是油，蒜水是蒜水，把它们三个搅在一起，就是刚才的红油凉粉。嗯，我现在都有点害怕了，因为还有一道红油，红油水饺。哎呦，这家还是不错的哦。它和我想象中的味道不太一样，我以为是偏辣一点，偏香一点，它有一点点甜，它口味相当于说，还剩最后一个麻辣肉汤圆。心里面第一次产生一个念头，就是这个东西不放辣椒更好吃。今天的吃播到这里结束，但请大家相信我，用人格保证，成都是非常好的地方，人非常好，吃的非常好吃，而且氛围特别好。
特别年轻。成都是一个很奇妙的城市，但是它又非常年轻，然后它相对来说应该是我们西南最大的城市之一，然后它又不会给你那么强的压力感，所以我觉得成都它的这个奇幻的魅力是你说不出来的。你要来成都感受之后，我觉得一定会爱上这里，而且成都会让你爱上生活，这一点是很少城市能够去教你的，所以我觉得成都是一个非常值得来的地方，大家有机会一定要来成都，然后一定要吃到非常非常好吃的。对，感觉最后就像是警告。但成都哪怕我刚才吃到一道我觉得再不好吃的，它也是在及格分上，不会让我觉得耶好难吃。对对对，那因为我来过成都还蛮多次的，我吃过成都非常多好吃的，所以我对今天的吃播是比较高的期待值的。但是还是不错的啦，所以希望大家有机会都可以来成都玩，可以吃好吃的放松一下，让自己更开心。我们下次见，我们跑男见。哎呀，因为最近玩项目手酸，甚至都盖不了这个镜头。哎，我有个朋友就是极力跟我推荐一定要吃成都的蛋烘糕。哦，原来蛋烘糕它是有口味选择的。哦，我这里有个芝麻糖馅的蛋烘糕。哦，这个好吃，我第一次吃。哎，嗯，就它像是蛋卷，非常好吃。然后好像还有辣，有土豆丝味儿，我就是有点奇怪，会不会翻车？嗯，可以。嗯，这个好吃，这很适合当早餐吃。第三个蛋烘糕。麻辣牛，嗯，但我觉得这个肉末的应该热的更好吃。好啦，今天就结束啦，拜拜。非常推荐蛋烘糕。他怎么搬起来呀？你们那听不到他俩这么狠，但是他不行。没有音效了。深深，你玩什么玩什么都行，学错，可以的。深深，我保护你，放心啊。OK， 随便你的。我把手机、电脑在控制。哦，那可以的。他说我打的比我好，怎么办？你在吃、啊，你在吃不至于吧，老哥。你们在干嘛、啊？好了，对线呢。哦，那我在干嘛呢？你在，你也在对线。我好勇猛啊！我这电脑玩的好、啊。这还真还可以，这电脑。啊，这我电脑左外挂。你们什么意思？我只说他玩的还可以啊。你们怎么在这里夸电脑？哇，深深，你在玩吗，深深？还是电脑在玩？电脑在玩，还没上来。这个 WiFi 密码是多少啊？救一下孩子吧。WiFi 密码？没人管一下深深吗？没人管一下。等我尝试连一下网啊。我只能说小乔加油，小乔你是最棒的。小乔还转上了。小乔不要让别人小瞧你、啊。电脑上来蹭线了，电脑上来蹭。嗯。啊，深深你，我帮你顶一下 B 线，然后你慢慢放 E 线。深深、啊，电脑在控制，没事啊，在吃你钱。我在保护你。你们现在一直在夸电脑，等一下你们要是说我的小乔打得不好，你们让我怎么办？快的，打游戏不压力。我保护你的，放心，我保护你的，保护你的，放心。你保护我，好，你现在都看不见我，你待会跟着我就行了。好的，我提前上去，深深清完线以后再来。好，深深回来了吗？深深回来了吗？我还没回来哦，你们先。我真是回来了。我回来了，你回来了，我们家要没，真是抱歉，我回来了，哎、我回来干啥？哇，你拿了个头，深深漂亮，深深，你回来一秒钟就拿了个人头，这把你没输，我真的，几率爆炸，这把只能说除了这个人头算我的，其他都不算我的，还行，你评分第二。啊啊！兄弟们，真的，你评分第二还可以的。蜜姐，我在我们这儿评分我是第二名，我没有上线，甚至是第二。谢谢各位兄弟的支持，好开心。果然刚才机器人打的还比我好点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我太坑了。那不至于。我玩谁呀、啊？还是我都都可以啊？我玩哪个位置？你看你想玩什么玩什么。啊，玩谁？要不你们先选。没事，你去。玩谁都行。好，那我就玩安琪拉。好，安琪拉好，可以，可以的。深深，你有皮肤吗？我给你个皮肤。有。啊，你有 OK。谢谢你。这个
这来给你一个皮肤。哦，哇哦，大家好大气。哎，生辰一回来我们就起飞了。你现在不要高兴得太早。拿生辰来，生辰来，这个拿，哎呀，漂亮，漂亮。我被鼓励的有些许尴尬。生辰你往后退点，生辰你往后退点，危险的，你往后退点，危险，生辰走，生辰走。你小心啊，你小心、啊。嗯。压力太大了吧？后期好打的，后期没事没事，这前面没招了，前面少个人只能说。嗯，不是你，不是你，我知道。没事的，你看到正这边钱，小乔回来，小心，真小心，走，拖拖拖拖拖，直接回家，直接回家，快跟我回家。深深做个辉月，做辉月安全第一。好。深深小心，深深小心，深深走，离我远点，他可以拿我做跳板。好。深深小心点啊！被包了，好，回家了。深深回家，我回家。深深我来了，漂亮，深深。我去保护那个安琪拉。深深，哇，完了，哇，我靠，干嘛？你们怎么又死光了？我去保护那个安琪拉，我去保护那个安琪拉。你们怎么又死光了？根本落不了地。我待会不是，天哪，我这么努力，虽然投我无所谓，努力成果不是很好，应该不会吧？队长应该不是问题，深深应该不会。我谢谢你们对我的信任，但是这份信任好奇怪。深深主要是这个阵容不太好，咱们安琪拉前三楼选的话压力确实太大了。不要再找原因了。